在说不完的话题中，两人就像找到了世界上同时同地存在的另一个自己一样，多么的相似，多么的契合，可却没想到这种恋爱最终导致了两人的分开。嗨，大家好，我是阿维。前阵子我看了一部电影，名叫《花束般的恋爱》，这是一部2021年上映的爱情电影，有两个著名的日本演员菅田将晖和有村架纯主演。电影反映出了许多现代人在寻觅爱情中的喜悦和撕心裂肺的痛苦，结局更是让人不禁反思：恋爱怎么了？个人觉得这部电影是所有在寻觅爱情的男女与正在谈恋爱的情侣都建议看一看的电影《花束般的恋爱》。你的爱情只是花束般的恋爱吗？什么是假性亲密关系当中的心理状态？接下来我会以剧中的情节分析，怕剧透的朋友可以看了电影再回来哦。订阅、按赞 ，Go Go！整套电影加分析有点长，不过句句含金。为了方便大家理解，我把它分成4个阶段来叙述：相识、相爱、现实、成长。第一阶段，相识。餐厅里坐着一对暧昧的男女，两人正用同一对耳机，你一边我一边共享着一首歌。然而这甜甜的画面在旁观的男主眼里就是两个不喜欢音乐的家伙。音乐是双声道，两边耳机播放出来的音乐其实并不是一样的。如果一人只戴一只耳机，那他们听到的就是不同的歌了。另一座旁观的女主也说了同样的话，就像一份猪排盖饭，两人共享一盘，一人把猪排吃完了，那另一人只剩下鸡蛋盖饭可吃了。分隔两座的男女主角不谋而合地用同步的语调、同步的表情，感叹道：それ分かってないな。教えてあげようかな。两人站起身的一瞬间，仿佛看到了另一个自己一样，震惊的马上回到座位上，尴尬的不知所措。然而这不是两人第一次的邂逅，而是男女分手5年后的一场偶遇。时间追溯回5年前，女主叫小娟，男主叫小麦，两人同样是21岁的大学生。小娟经常认为世界好不真实，唯一让她感到真实的是，黄油面包落地时总是涂抹过黄油的会朝下。小麦也总是感觉和社会格格不入，有一些事到现在都无法理解，像是剪刀石头布中，为什么布可以赢石头呢？石头明明就能轻易的弄破布啊！还有，在月租6万日元的公寓的信箱里，却找到了以3亿出售的公寓传单，这算是小麦今年遇到最好笑的事了。尽管两人在这格格不入的世界里，却还是有自己喜欢的东西的。小娟喜欢写部落格、看木乃伊展览和看天竺鼠表演；小麦喜欢画画、拍天然气储罐，同样也喜欢看天竺鼠表演。有一天，小娟被叫去卡拉 OK 凑人数。这种事也不是第一次发生了，但每次小娟总是会想，我为什么会在这里呢？就在同一天，小麦也被同学叫到另一家卡拉 OK 包厢里，想要离开的他却被一群同学强行的挤到了里面去。此刻命运的齿轮早已悄然转动。结束后，两人急匆匆的往车站赶，但最终还是错过了回家的末班车。两位知音也终于在这时邂逅了。为了等最早的一班车，两人只好找个通宵的居酒屋消磨时光。不聊不知道，一聊不得了。两人从白色的帆布鞋、讨人厌的打结耳机、记笔记的习惯、热爱的文学与诗歌，还有用电影票当书签的习惯都是一模一样。还发现两人也买了天竺鼠表演的票，却都刚好不小心错过了。如果当时要是去了，说不定就见到面了。不过转念又一想，如果那天去了，那就不会有今天这么深的面谈了。这张票说不定就是让他们今天在这里相遇的门票呢。事后他们一起去了他们认为的真正的卡拉 OK， 一起唱了共同喜欢的歌。在回家的路上，小娟还说出了和小麦一样的话：为什么布可以赢石头呢？在说不完的话题中，此时此刻两人就像找到了世界上另一个自己一样，多么的相似，多么的契合。在那之后，小娟约了小麦去看木乃伊展览，小麦带小娟去看了天然气储罐。在第3次见面时，两人你一边我一边耳机，一起听着浪漫情歌，暧昧的氛围也拉到了高点。突然，旁边的大叔介入道：原来开头男女主角说的那番话，就是从这位大叔口中得来的。被迫听了大叔1小时的音乐课，暧昧的氛围早已消散了七七八八。不过两人却有着今天必须告白的心，因为据说如果吃了3次饭都还没告白，就会变成单纯的朋友，渐渐失去兴趣。然而离末班车的时间越来越近，迟迟找不到时机开口的两人只好垂头丧气的准备离开。好巧不巧，服务员端来了一份甜点，
原来是上错了。小麦立刻抓住机会，让服务员把甜点留下。小卷也心领神会的马上附和。就这样，小麦借用甜点鼓起勇气向小卷告白了。僕と付き合ってくれませんか？はい。ぜひ。第一，吐司面包与剪刀石头布。小卷说只有吐司面包落地是真实的，小麦无法理解逻辑不通的剪刀石头布，这正说明两人还未摆脱天真的理想世界。然而剧中他们的设定是21岁，这和许多20左右的年轻男女一样，正处青少年和成年初期对身份的探索阶段。他们透过对现实世界的批判和对理想世界的建构，进行这自我认同和价值观的确立。这种还在探索的未成熟思维，也反映出他们对亲密关系的幼稚幻想。这对第一次恋爱的人来说是再正常不过的事。第二，小白鞋。从小白鞋、记笔记、电影票当书签，甚至到对方家发现他的书架简直就是自己家的翻版。在关系中，相似性是吸引力极强元素之一。自己说的我喜欢什么什么，对方也羞涩的回答我也喜欢什么什么。那些可能要花一生在解释的事，在这短短的一晚就交换完了想法。不靠时间衡量的关系，产生出一种命中注定和相互理解的喜悦感，这是大多爱情中梦幻般的相遇。第三，应酬的卡拉 OK。然而不只是快乐的相似，痛苦的相似也一样。被迫应酬不像卡拉 OK 的卡拉 OK， 错过的展览，错过的末班车，荒唐乏味毫不真实的生活。当两人在经历类似的困境或挑战时，会因为相似的经历而感到彼此更加接近和被理解，同病相怜，增强了被同理和同理他人的心理，是大多人初步加深亲密关系的基石。第四，3次饭局说。主角们相信，一起吃饭3次后都没告白，就会变成普通朋友。这表现出在特定时间内，因怕错过将友人转恋人的机会，使人们在还没完全准备好的情况下，加速了关系的进展。然而，许多恋爱都是这样开始的，是否是正解，依个人情况而定。但如果真要等到准备好才开始，往往恋情就会不了了之。这也是许多单身贵族所犯的毛病。第二阶段，相爱。接下来的1周，情侣2蜗居、滚床单、吃饭、约会，热恋如日中天，直到打工学习的关系，才不情愿地回到自己的生活。有一天，黄油面包不小心再次落地。原来小卷一直在关注的恋爱博主牙医自杀了。牙医在博客上的文章标题总是同一个，但却深深地吸引着小卷。开始是结束的开始，相遇总是伴随离别。恋爱就像派对，总有一天会结束，但我没打算将我的恋爱变成仅此一晚的派对，我的恋爱会活下来。这是牙医在1年前写的内容。然而如今牙医却自杀了，凶手是否是爱情，就无人得知了。不管答案如何，小卷不打算把它套用在自己的爱情上，因为他与小麦的爱情正处于派对的高潮呢。几天后，收到洗好的约会照片，小麦拿着某一张照片问道：合照中的花叫什么啊？小卷话到嘴边又吞回了下去，笑着说：如果女生告诉男生花名，那男生这辈子一旦看到那种花，就会想起那女生。牙医曾经是这么说的。到最后，小卷还是没有把花名告诉小麦。这一年夏天，小卷不眠不休地在找工作，连续好几场的高压面试都以失败告终。小卷第一次在小麦面前哭了。回到家，小麦生气地抱怨道：那些面试官算什么啊？要是他看了金春夏子的野餐，一定毫无感觉。小卷回了一句：这种话对就业没有用，毕竟找不到工作的人是反社会，每次回到家都被爸妈念叨。那我们同居吧。小麦的话听在耳里，甜在心里。说干就干，两人在车站步行30分钟远的地方合租了一间小房子，买了一些家具，接上吊灯，铺上床褥，门前的2对小白鞋是一个两人幸福的小窝。小麦在家接案画画，小卷在冰淇淋打工。圣诞节交换礼物时，彼此的礼物都是蓝牙耳机，惊人的默契让两人开心好久。假日里，两人依偎在床上，吃着零食，看着漫画，一起笑，一起哭。在新年参拜时，还捡了一只小猫，取名为男爵，迎来一家3口的生活。第一，开始是结束的开始。
这个摸不着头脑的标题意味着每件事情有开始就有结束。牙医把这概念套用在了恋爱中，从全景的视角看，恋爱中的初次相遇正好是离别倒计时的开始，只是有的倒计时间长，有的倒计时间短。派对结束，人们终会散去，但我认为结束并不等于死亡，很多事情只是阶段性的圆满。以热恋来比喻，热恋的结束表示认识关系的开始，开始自然伴随结束，但结束并不是真的结束。第二，恋爱博主的轻生。小娟一直把恋爱博主牙医作为自己恋爱的模范，可有天牙医居然自杀了。小娟心想，是他看到了爱情的结局吗？我不知道。当黄油面包再次落地的一刻，也表示从理想拉回现实的一刻。小娟明明对牙医的恋爱宣言深信不疑，出事后却对其有所保留起来。其实这也是人们在为自己的选择找支撑点的表现，在盲目的爱情中更显得突出。就像许多人看星座分析一样，总是相信对自己好的很准，那些说自己坏话的分析看看就好。第三，不说花名。但人们又经常自我矛盾，却不自知。小麦问照片里的花名，但小娟始终都没有给予答复，这表示在小娟的心里还是相信着牙医的话，很可能某天两人会分手呢。分手与不分手，是不是天下的女友们经常在心里想的问题呢？这与关系中的安全感有关。第四，金春夏子的野餐。剧中一句出现了2次却让人不解的对白，要是他们看了金春夏子的野餐，一定毫无感觉。小麦第一次对面试失败的小娟说的话，到后来反过来小娟对工作压力大的小麦说了同样的话。整部剧中能看出两人都是文青男女，而《野餐》这部小说是两人共同活在一个世界的比喻。他们所处的世界在他们眼中是更美好、高人一等，犹如贵族一样的存在。如果某人对野餐毫无感觉，那此人在他们眼中就是一般的庶民。所以每次对方遇到挫折时，就会以野餐作为鼓励。白话文就是我们比他们还要特别，别和他们一般见识。正说明相爱阶段的情侣往往活在自己的理想爱情世界中，热恋高峰时会看不见与听不见其他人。第三阶段，现实。很快来到春天，小麦和小娟都大学毕业了。大白天依偎在阳台的时光，开始感受到了时间的流逝。某种焦虑在小麦心中泛起，本想靠着画画接案过活，可原本1张画1000日元，变成了3张画1000日元，报酬瞬间掉了3倍，心情也跟着不好过。几天后，小娟的父母来家做客，从事广告代理的妈妈告诉他们，出社会就像泡澡一样，进去之前觉得很麻烦，进去之后就会觉得好舒服啊。最后还望着小麦说，人生就意味着责任。没想到3天后，小麦的父亲也从老家来了，他想让小麦回去接手造烟花的工作，但小麦一心只想画画，父亲便不再寄生活费了。此刻5万元的生活费变成了烟花没了，插画间的稿费还是3张1000元。生活的苦逼下，小麦决定去找工作了。除了赚钱支撑生活外，小麦也认为自己应该前进了。仕事しながらでも書けるし、食べていけるようになったら、またそっちに軸足戻せばいいし。小娟表示理解，只是想起彼此曾经的愿望是一直维持现状下去。小麦马上提到，我们还会是这样的，我只不过去找工作，什么都不会变。况且没钱的话，就买不了书，也看不了电影，对吧？所以我要去找工作了。働くよ。第2天，西装革履的小麦去找工作了，小娟也开始准备会计考试。曾经习惯的漫画、电影、文艺也在寻找工作中渐渐消失。小麦工作面试处处碰壁，然而是小娟先通过会计考试找到了工作。见到努力不懈的小麦，小娟只能在心中默默为他加油。事隔多年，小娟回到了那不像卡拉 OK 的卡拉 OK， 在喧闹中接到了一通电话，小麦终于被录取了，万分喜悦涌上心头。那是一份网购物流的工作，5点就能下班，那样小麦就能继续画画，也可以和小娟一直这样生活下去了。小娟向小麦说出了那浪漫的话：僕の人生の目標は、絹ちゃんとの現状維持です。没过多久，小麦被分配到了营业部，工作比预料的还要忙，有时晚上8点多才能回家，没时间画画，没时间看书，没时间看电影，更没时间一起打游戏。从前的文艺话题也变成了职涯发展，氛围也略显得有些陌生。
小卷捧着书找小麦时，得到的回应却是约定看舞台剧的日子和出差撞上了。意识到不对的小麦立刻站起身想解释，自己肯定也不想这样，可一句只是我和你的生活习惯不合。ただひるちゃんと生活習慣が合わないってだけで。什么？然而本不该出现在两人之间的对话，却意味着如此的现实又不真实。转眼到了圣诞节，两人去看了电影，小卷看得一脸满意，对比身旁的小麦却一脸失意。逛书店时，小卷捧着一本小说找小麦，然而眼前的小麦却读着人生的胜算，瞬间彼此有如两个世界的路人。到了晚上，小麦问小卷结婚的想法，小卷没有正面回答，只是转过身想着。よくわからなかった。3ヶ月セックスしてない恋人に結婚の話を持ち出すってどういう感じだろう。よくわからなかった。いつまで学生気分でいるんだろう。ずっと二人でいたいって思ってないのかな。有一天，小卷发现他们常去的面包店停止营业了，马上发消息给小麦，然后被工作忙得焦头烂额的小麦不耐烦地回了一句：“去车站前面买面包不就好了啊？”无奈又无语。小麦语气会这么糟，原来是他负责的项目出了问题。在夜晚的加班中，冷冷地对抱怨的同事嘀咕：“生活就是责任。”在公司过夜的期间，脑海里闪过曾经说的话：“我的人生目标就是和你维持现状。”第二天下班，小麦拿起桌上小卷看过的漫画，随手翻了几页，又放下了。他已经无法看得下去了，桌上的报告书更能吸引他。原来这是小卷新公司的简介。小卷辞掉了会计的工作，打算到一家策划公司上班。其理念是将玩乐变成工作，将工作变成玩乐。那不就是玩吗？小麦站起身说道：“工作不是玩乐。客户公司的大叔叫我去死，朝我吐口水。有时候我觉得我就是为了道歉才出生的。”小卷说了当初小麦对他说的那句话：客户无论怎么厉害，如果让他看了金春夏子的野餐，一定毫无感觉。小麦叹气了一口，望着书架。有时他也很羡慕小卷，这些小说他早已读不进去了。现在的他只能玩一玩无脑游戏，但这些都是为了生活，一点都不辛苦。好きで一緒にいるのになんでお金ばっかりになるんだろうって。ずっと一緒にいたいからじゃ、そのためにやりたくないこと。私はやりたくないことしたくない。ちゃんと楽しく生きたいよ。じゃあ結婚しようよ。那就结婚啊！小麦激动地说道：“我会努力赚钱，你就待在家里，就算不工作、不做家务，我养你啊！”这番吵架式的求婚，小卷实在接受不了，挨着头，和他想象的完全不一样。小麦也低下了头。第一，父母来做客。小卷和小麦父母先后来访，这里表现理想和现实的一种强烈对比，也是小麦打开现实之门的初始。从事广告代理商的妈妈给小麦提了泡澡理论，进去前会觉得很麻烦，进去后会觉得很舒服。人生就意味着责任。虽然这句话含有浓浓的社畜味，但也告知了个人的格局要开始扩大了。人生不是只为自己爽而已，当你扩大到需要为他人的时候，就进入了另一种人生阶段。爱情也一样，不是只有激情与亲密，还有承诺。这可以在以前专讲爱情三元论的影片得到详细介绍。第二，只是我和你的生活习惯不合。一开始因为生活习惯非常合得来才会在一起的两人，却说出了彼此生活习惯不合是多么讽刺的事。这时有人会想，就是他变心了啊。事实上不是谁变心了，而是我看到了更多的你。在双方初识到相爱期间，也许会发现许多共同点，还认为我遇到了世界上另一个我。但每个人都是独立的个体，几乎不会有完全一样的人。那些感觉完全一样的人，也只是在用这部分一样作为全部一样。就像是放大看彩虹，你说彩虹是红色的。第三，除了去工作这点外，什么都不会改变。小麦在初次找工作时说，不用担心，除了我去找工作这点外，什么都不会改变的。在理论上，小麦确实没有撒谎，他爱小娟的心还是一样，只是现在他看到的范围扩大了，从纯纯的恋爱，还看到了生活、职涯及身边的关系等等。人生会涉猎许多领域，大学生时期眼前只有爱与不爱，你现在所认识到的爱情就这么小的一块。当你必须从特写中退出来，才发现爱情的领土原来不止这点。现实生活何尝不也是爱情的一部分？第四，对漫画、小说没感觉了。小麦翻了翻几页漫画，又放下了。
对金春夏子的野餐也没感觉了。想象这里是两人的恋爱圈子，小麦看到扩大后的爱情领土，于是前往外边领土探索。小娟的爱情领土早已扩大，但更想守在这里原本的领土中。人的容量是有限的，如果当一个人在别的领土去钻研时，自然减少了对原本事物的敏感性。如果两人对爱情的理解程度不同，那这段亲密关系必定是分歧的。小麦认为的在一起生活是工作再累一点都不辛苦，小娟认为的在一起生活是等待他放假，一起看电影，一起玩。联系到结婚也一样，剧中小娟认为小麦的无爱感情，还谈什么结婚？小麦认为小娟只想恋爱，没有想过和他一辈子。这是许多爱情会遇到的问题，怎么办呢？我们后面的剧情也许会找到答案。第4阶段，成长。婚礼的乐曲响起，两位新人终于步入殿堂。不过结婚的不是两人，然而分开站的男女主角却像是回到了当初的默契。小麦告诉兄弟准备与小娟分手的事情，小娟告诉姐妹准备和小麦分手的事情。现在的他们完全不说话，连吵架都不吵了，没有感情，却不知要怎么提分手。不过两人都明确知道，在这场婚礼后就必须与对方分开，正因为最后，所以想要笑着说再见。婚礼结束后，在回家的路上经过一座摩天轮。原来小麦从来没有坐过摩天轮，在一起4年也有不知道的事呢。小娟傻笑着说道：乗る？在摩天轮上，两人坦白了第一次约会的感觉。其实小娟喜欢的木乃伊，小麦害怕极了。而小麦自制的天然气楚罐电影，小娟也看得很困，谈笑中仿佛回到了从前。之后两人去了卡拉 OK 唱歌，回家前相遇在老地方喝茶。从前惯坐的位置被人占据了，只好换一换吧。总算坐下来的两人，就像当初告白时已知对方的心意，却不知如何开口提分手。小麦吞吞吐吐，分手到嘴边，突然觉得不要分手了，我们结婚吧。小娟马上摇头，因为今天很开心，所以才会出现这样的念头。我们还是会回到以前那个样。小麦试图说服小娟，世上的大多夫妻都是这样，慢慢忘记恋爱的感觉，不开心的事睁一只眼闭一只眼，继续这样过活。很多人不都是这样吗？小娟反问，就要降低标准吗？这样你真的满意吗？满意。小麦立刻回答道，ずっと同じだけ好きでいるなんて無理だよ。そんなの求めてたら幸せになれない。喧嘩ばっかりしてたのだって恋愛感情が邪魔してたからでしょ。现在成为一家人的话，生个孩子，孩子管我叫爸爸，管你叫妈妈。画面中3个人、4个人手牵手，一起到河边散步，推个婴儿车去野餐、迪士尼乐园，花时间一起过完这辈子吧。小娟开始觉得小麦说的没有错，如果我们结婚了，成为家人了。突然，对面坐的年轻男女的举动打断了两人的谈话。他们坐在两人曾经坐的位置，穿着两人曾经穿的小白鞋，说着两人曾经说的话，做着两人曾经做的事。眼前的年轻男女映射了从前的两人。明白了，说不上爱就不要再说爱了。两人的眼泪止不住的哗哗而下，在最后的拥抱下分手了。分手后，因为没有马上找到适合的房子，于是小娟和小麦一起生活了3个月，有时会一起吃饭，一起看电影，一起喝奶茶，最后以猜拳的方式决定男爵的抚养权。5年后，两人各自都交了对象。有一天，在一家餐厅偶遇了，这是电影开头的那一幕。曾经的恋人没有相认，只是默契的背对背打了声招呼。最后，小麦在谷歌地图上发现了人生中第2次奇迹，他又再次入境在谷歌地图中啦。这次是两人手捧着鲜花，牵着手，浪漫既艳丽的像绽放的花一样，让这最美好的时光封存在永不凋零的照片中吧。第一，在一起4年也有未知的事。小娟在临分手的路上才得知小麦没有坐过摩天轮，这时才意识到在一起4年也有不知道的事啊。这是大多亲密关系中会有的一种错觉，认为和对方一起那么久了，一定已经完全了解了对方。现在知道了，不是相似就一定分开，而是再怎么相似，个体依然存在着差异性。但从两者的成长背景就说明两人的不同。小娟出身中产，有想做什么就做什么的底气，而小麦出生于乡村，必须依靠打拼才能有自己的话语权。第二，分手的决定。
小麦最后觉得不要分手了，转成向小娟求婚，以家人的身份继续在一起。小娟貌似被小麦的话说服了，可最后还是决定分手了。如果有看过电影的观众一定觉得奇怪，都说到这份上了，为什么因为看到那对情侣就决定分手了呢？个人理解，男女主角看到那对年轻男女，就像是看到过去的自己，回想起两人相爱的点点滴滴，审视了现在的爱是什么。一番思索后，眼泪哗哗的流下，发现别把不爱错认为亲情。这在心理学中是一种假性亲密关系，指伴侣双方默认的一种状态，利用形式上的在一起来回避真正的在一起。想了解真爱可以看这集。第三，花束般的恋爱。那什么是花束般的恋爱？这里的花束象征着爱情的周期，像一束花那样盛开和凋零。这部电影深刻地展现了许多人初次恋爱的过程，从相识到相爱，再到现实和成长。他用花束的意象来比喻爱情的短暂性和珍贵性。这种恋爱虽然盛开的灿烂，但也不可避免会面临时间的考验。在爱情中，恋人们常常试图挽留的不是人，而是时间。情侣试图延续初遇时的激情和新鲜感，然而人会从小孩变大人，大人变老人。反是爱情，为何就必须一直维持在小孩的模式呢？然而随着时间的流逝，两人间的感情会自然地进入了不同的阶段，这是再正常不过的事情。如果要一直停留在此刻，那可能只有像电影中最后的一幕，将花开的最美的时刻用照片把时光冻结并封存下来。这部电影看完后，不是教导我们要怎么做，不过此后你将会更了解什么是亲密关系。以上不仅仅是一部爱情故事，更像是我们的人生。剧中有许多细节这里没有提到，所以觉得这电影不错的话，可以找来看看。爱情中该怎么做，每个人到不同的阶段，其态度与心境也会有所不同，没有一个绝对的标准。因为爱情不是选择题，没有绝对的 A、B、C 定论的答案，爱情更像是开放式的问答，每个人都可以写下不同的答案，而是否正确与得分，就要看是谁批改这份问卷了。相遇既是缘分，相爱既是过程，离别既是开始。在留言区写下你的评论吧。等等，先别急着关掉，这里还有3个上期有趣的留言可以看哦，有可能你就被选中。如果觉得这集对你有帮助的话，可以利用下方的超级感谢小额支持创作。离开前简单的点赞或留言都能提升我们制作影片的动力。按下订阅小铃铛，下集有新的影片就会通知你咯。我是阿维，感谢观看，下集见。